书中提过，能帮我的那人胸口下方有一道深深的疤痕，苍天为证，真的不是我想去当偷窥狂，一切都是为了救人，不是他。不过这胸毛也太浓密了吧，一个大老爷们儿皮肤这么好做什么？十八痕，不过位置好像不太对，到底要我找到什么时候啊？有人过来了，有刺客，看来他也想躲进来。奇怪，明明中了麻沸散，为何还跑得这么快？不动，我不动，咱们暂时合作，明天我定会让管家好好查查的。终于走了，你是从外面进来的还是内鬼？与你无关。信不信我现在大喊一声，叶丽会马上折返回来，也不看看自己的处境，中了麻沸散还敢跟我动手。嗨啊，腹肌上有伤疤，是他。齐爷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关于你堂堂越国皇子为何要前进将军府，我可以不深究也不举报，但作为回报，我需要你去太尉府帮我救个人出来。如果我说不呢？那我现在就会杀了你。以我的身份去太尉府讨个人也并非难事。好，那你说说要我救谁？是昨天送到刘太尉府上的一个小奴隶，名叫阿吉，希望你明天就能帮我救到人，我先谢谢你啦。这小丫头身上的精灵很阿劲儿，倒是真的令人惊喜。乖乖，你可想死我了。其实我也很想见你。你不是哑巴吗？难道太尉你也不喜欢我开口吗？这么美的声音，本官喜欢的紧，快让本官好好疼爱你一番。咱们要不要进去问问情况啊？太尉你可还满意？我是已经玩够了，也是时候让你去死了。瞧你的样子似乎很不甘心，你可知我是谁？这是他就是阿吉，这小奴隶究竟是什么人？越国国土，我莫国势在必得，我欣赏大人的聪明，那这个管理者为什么不能是你？小人愿意为太子殿下尽犬马之劳，不过总归需要点诚意，我军目前还缺一张越国的大内禁军图。小人这就去将大内禁军图取来，双手奉上。是谁在外面？没想到这么快就被发现了，别想走。你就是阿吉，你居然没事。亏夜幕那丫头还惦记着你，逼着我冒险过来救你呢。你是他什么人？这是我和他的事，你无权过问。据我所知，今天就有人要去暗杀他哟。越国丞相夫人今日亲自前往将军府。你为何要将这消息透露给我？自然是满足下好奇心，想看看你会作何反应而已。我不在木儿身边，不知道小老靠不靠得住。什么声音？不好，看来杀手已经来过了，我们赶紧去其他地方找找。我在这里呢。喂，别愣着了，我卡住出不去了。可真有你的。混蛋，你笑啥？还不快把我放下来。你为什么躲在花盆里？知道有人要搞暗杀，不躲起来难道还和杀手血拼吗？小姐不好了，你快去前厅看看吧。找我有事吗？看不出来，你一个小丫头心机竟然如此深沉，我这么多年来将无数人踩在脚下，最后竟然毁在你的手里，这个心思恶毒的小畜生。别人不招惹我，我是不会招惹别人的。是，你是不会再招惹别人，我也不会给你机会了。杀的竟然是自己。下地狱吧。如儿，我的如儿啊。阁下怎么回事？如今教训我真的没有背叛的意识，他陷害的我，我愿有死明志。是你杀了如儿。说是我刺的他，那伤口应该是数刃而非平刃，父亲您仔细查验便能证我清白。本夫人以如儿母亲及越国宰相夫人的身份，要求立马押他去御审堂负罪问斩。我还未来的莫国皇后呢，会怕你？父亲您弯腰，我有话要告诉你。如果我有办法杀了丞相，你还会让我死吗？岳母大人，夫人遇刺这件事还有一点还要再仔细的查查。所以你只是要包庇他，不惜与我相府为敌。走，赶紧去梳妆准备一下，宫中设宴邀请了你。父亲是要对丞相府动手了？没错，爹你的马车已经到门口了，进宫之后记得一切小心。阿奇不在，小狼也没了，我一个人该怎么办？请诸位贵女依次下轿入宫，参见皇后娘娘、二皇子殿下。众贵女平身，入席吧。小姐请用茶。谁给的纸条？二兄求亲必须答应。这称呼是齐言写的，为什么找我求亲？他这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皇儿，这么多名门贵女，若有喜欢的，本宫今天就做回红娘。倒真有一人，古灵精怪，深得我心，正是将军府庶女叶小姐。也不知你是否愿意嫁与皇家。那字条是怎么回事？二皇子又为何偏偏选我？这次宴请里究竟有什么圈套？臣女不愿意。
既然叶小姐不同意，大儿臣就喜欢叶小姐，还望母后三思。胡闹！人家不嫁你还想强娶不成？臣妾恭迎陛下。不对劲啊，皇帝此时应当已经病重到无法起身了，怎么可能突然好转？你怎么还悠哉悠哉的？边牧眼下在宫里，而皇上病重，正需要女子发泄，你要绿了。来人备马，跟我去将军府。我是绝对不会让你出事的。叶小姐是吗？请留步，我们娘娘有请。娘娘请我做什么？你们过去吧，娘娘在等着呢。陛下最喜欢你们这种水嫩的丫头，等服侍好了陛下，少不了你们的好处。要我们现身？柔妃娘娘，是不是哪里弄错了？我可是我父亲最宠爱的女儿。叶丽将军，我帮你拿到了禁军图，你就这么对待叶幕？叶幕骗我帝王病危，我差点就暴露了。那是因为皇帝服用了奇药，但那药性必须靠女子宣泄。快送他们进去，别耽误。快把这小蹄子带进去。救命啊！照这样下去，他必死无疑。豁出去！你们是死的吗？还不快把他们抓起来！如此步步紧逼，真当我好欺负？你全都给我住手！我要你现在就去救木耳，否则我保证你得不到这张禁军图。住手！带我进宫。热，好热呀，真好热呀！陛下，这才是你的女人。女人？真要女人？救我！我肚子里还有孩子呀！他刚刚差一点就杀了我，可他肚子里的孩子，你可以刺他的肩膀，亦或是心脏。我回家，快穿御衣！莫凌渊，你要是不来，你老婆真的要没了。来人，将他拖下去，打入死牢。还有这两个小姑娘，把他们。住手！这声音是莫凌渊，我来救你了。他来救我了。叶将军好大的威风，朕的御花园想闯就闯。回殿下，您现在服用的是莫国的禁药，您已经气血两虚，面颊红润只是表象。这位小友，朕这样可还有救啊？只要从现在起戒药戒欲，不会有事的。那就好，不知这位小友可愿意留在宫内？我可以留下，但要那两个女孩做我的下人，自己的老婆还是放在身边最安全。木儿，抱歉，为父误会你了。五毒还不是子呢，可是你呢？你就知道怀疑和利用，你可知我差点就要被……罢了，这小子手上的禁军图我也不要了。禁军图我给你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帮我？因为刚刚那个老东西想对他不轨，我在宫内住，你在宫外集军，里应外合，弄死那个皇帝。刚才我给你讲的故事叫做草船借箭，诸葛亮是不是很聪明？再聪明也没有我老婆聪明啊。喂喂，现在是上课，你给我严肃点。我老婆就是很可爱啊。你再这样我就生气了。是是是，好了，别生气了，很晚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。嗯，你早点休息。等一下，今天晚上留下。其实今天是我的生辰。原来是生辰啊，我还以为。你该不会以为。没什么，可我什么也没准备啊。没关系，你今天晚上留下来陪陪我就好。同床共枕，这算不算未婚同居啊？不行，我要找个话题。原来你生日是下雪天呀？对，因为有你陪伴，所以这个生辰对我来说很重要。这小子还真是越来越会亮了啊！好困，晚安啊。晚安是什么意思？晚安就是我爱你。我也爱你，晚安，我的傻丫头。既然睡在了一起，那你以后可就是我的人了。啊，吵醒你了？你又要溜出皇宫啊？我既然答应了帮叶丽谋反，就要抓紧筹备才行。眼下时辰还早，你多睡会儿吧。眼下正是帮莫凌渊上位的好机会。不行，我得去打探一下口风。小人在哪儿呢？我说殿下，现在外面你的哥哥弟弟都快打翻天了，你还能这么悠闲？谁都不容易获胜，哪里有心思管我这种无关紧要的人呢？既然如此，你不如选择帮我。还是你跟着我吧，我看中你了。你可别开玩笑了，我可是未来的莫国皇后，谁稀罕当你的皇妃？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我还是回家给阿吉做饭吧。这是干什么？你想去哪？你个混蛋，有话不会好好说。你要去找阿吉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和我在一起，脑子里还想着别的男人。喂，你说话注意点，什么叫和你在一起啊？那就跟我去个地方。你懂不懂年下记忆？公主吧，娘子。好冷，你这是带我来地窖里了吗？穿上。你带我到这儿干嘛？这位是我的娘亲，希望介绍给你认识。不是吧，有他这样带女生见家长了吗？原来他是继母，那我就帮帮他。喂，千万别动，要放轻松哦。有小乌龟保护你，这样以后就不会做噩梦了。我出哪门子梦要把叶幕带进来的？哎，你到底要把我拽到哪里呀？
问。食不言，寝不语。别瞪我，我不过是看你心情不好，想问问你有啥烦心事。你可知开国皇帝临死之前留下了一节圣骨，新帝登基前必须低骨认亲。那也没什么可怕的吧，除非你不是皇家血脉。不会是被我说中了吧。哎呀，那东西不准的，谁的血都行。你在说笑？你疯了吗？借你几滴血看好了。你看，没想到你跟猪还是兄弟呢。这人死后附在骨头上的软组织腐烂，露出结构稀疏的骨质，别说是血，水都能渗进去。你干嘛？多谢你，真的谢谢你。你个禽兽，你敢放开我？喂，你在做什么？我的女人是你能碰的？你可以离开了。好吧，我先走了。你以后不用出现了，我的人我来保护。看来他是真的吃醋了。我们去洗脸吧。已经擦干净了。可是他亲你脸了，你的脸只有我能亲。我这就去洗脸。真乖，走，我帮你洗。这是怎么了？夜幕小姐，将军已经举兵包围城门，让属下接小姐立刻回府。父亲大人。木儿，你来得正好。将军，吉时已到，祭旗吧。军魂已生，你们都是我永夜王朝最忠诚的力量。夜丽对皇宫下手了，齐言他要怎么办？祭旗成，准备攻城。但现在局势未明，这个决定是不是太草率了？若父亲真要起义，就不该急功近利。闭嘴。木儿，你知道吗？在我的计划中，你原本就是牺牲品。为什么告诉我这些？因为我不是合格的父亲。若是我赢了，你就是我的公主；若是我失败了，这就当是对你最后的保护。小姐，我从来没有见过将军他这么在乎过一个人。你今天去救我的时候，我身边是谁的人在保护？是一群武功很强的大师。对于这场战争，我不过是无关紧要的人，为什么双方都有人保护我？除非我会保护你的。是莫凌渊在暗中保护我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要对付叶丽的其实是莫凌渊。若一切还是按照历史在走，叶丽这一战会输。可叶丽她大战之前还不忘救我出口。叶丽虽是大坏蛋，但他一直真心呵护我，我真要看他送死吗？其实殿下也不用这么生气，叶幕好歹是叶丽的女儿。哼，丢的是我老婆，连老婆都没有的人，把嘴闭上。我今天要见到人，而且必须毫发无伤，否则你们就提头来见。是，殿下。到头来，我还是没有保护好他。小姐，小姐！我突然消失，莫凌渊现在一定急疯了。要怎么才能联系到莫凌渊呢？有了，也许我可以先找齐言。什么人？我是夜幕，我要见齐言。夜幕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齐言，你能不能带我去见莫凌渊？你来找我就是为了别的男人？莫凌渊现在需要我，我得找到他。别的我都能答应你。如果他不帮我，莫凌渊，我该怎么找到你？话已至此，多说无益。我现在就要去中宫门与夜里交战。这一切还是无法阻止吗？不管怎么样，我都想再努力最后一次。父亲，父亲！你怎么在这儿？父亲，退兵吧，目前已经没有路了。不管死多少人，越国的皇位我今天势在必得。叶丽，成王败寇，你已经输了。就凭你们也想要我叶丽的命？看来你还不知道莫国太子是谁吧？他可是在你们家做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奴隶呢。奴隶？莫林渊？吾儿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你竟敢背叛我！事情都是我做的，你要算账，找我来。这时候你跑出来逞什么英雄？生怕夜里杀不了你吗？是我大意了，差点我就永远失去你了。还好你没事，我还有弥补错误的机会。夜丽，你敢伤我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夜丽，若再顽抗，我便只有下令突厥了。开什么玩笑？你们有一个算一个，今天谁也别想走，受死吧！不行，我不能再眼睁睁看着他作孽下去了。叶幕，我夜里绝不束手就擒。你该醒醒了，你已经输了。我怎么会输？我怎么会输？我怎么会输？他还是黑化了。中计了，小子。叶幕，木儿可是我女儿，要死就一起死吧。你们就等着我夜幕收尸吧。站住！未来皇后要是没了，我复国还有什么意义？我忘记告诉叶丽，我是她未来女婿了。宁
明没有抓到你的机会，你却偏偏朝我走了几步，知道危险你还这样做，不怕死吗？有我在，你才能活着离开，你现在不可能杀我。这个时候竟然还有人想帮我，等我逃走，为了不亵渎刑纪，我一定会杀了你。哦，我说的是真的。知道了知道了，我杀你100次你都死不足惜。随你了，天快黑了，你不饿吗？咒术人曾经说过，反派死于话多，你最好少说点。好深的伤口，要赶紧包扎才行。不必了，你知道我为什么那么急切地要进宫吗？为什么？200多年前统治这片土地的帝国曾留下一处宝藏，就叫异界图。异界图？这就是异界图，能让我穿越回到现实。啊，你封住了我的穴道。我是一个坏人，我这一生真是没做过什么好事啊。他把异界图给我。我唯一做过的好事就是放过你。我今天就算活下去了，也会武功尽失，成为废人。但要我做一个废人，那我勿念死。好像有内力不断的在涌入，身体要炸掉了。现在为父教你寂灭神功的心法，不想死就按照我说的练。我还不能死，也不想死。快，业力就在那边，还不快将这里挖开，把这里挖开。如果他想，我愿意和夜幕交换。不好，可能是业力要自爆了，殿下还是快些离开，强行破开。殿下，夜幕那个提起来比一只小狼狗重不了多少的女孩死了。殿下快看，还有人活着，找到小姐了。夜幕就还好了，就夜里负了天下人，但始终没有负我，最终还用生命呵护我。不能看着你长大。不要！一木，别睡了，快醒过来！一木，快醒过来！一木，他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回殿下，叶小姐内伤严重，却又在自行修复，这样的情况我们反而不好插手，只能任由他顺其自然。所以我只能看着他这样昏睡下去。殿下，我倒是想起一个人来，兴许能够治愈叶小姐。在咱们墨国有一位无声大师，据说妙手回春。无声大师倒也正好是我该回去的时候。我国还有很多名医，我可以再为他多寻些人来。不必了，我的老婆就得去我的国家医。叶幕，我们一定还会再见面的。再见面就是我跟墨的婚礼，准备份子钱吧你。施主，住持正在参禅，暂不见客。就算有人有性命之危求上门，他也不见。罢了，他不见我，我就去见他。你若是阻拦，我便只有打进去了。阿弥陀佛，这位施主何故拆我寺庙？敢问您就是无声大师？正是。那我想请您出手救治一人。恕贫僧不想救。我是太子莫林渊，鄙人是我的老婆，莫国的未来皇后，求大师成全。施主请随我来吧。这么安静地躺着真的不像你了。你后天生辰，看来是要在睡梦中过了。看来这位莫国太子真的很看重这个女孩，也不知道她究竟是什么人。无声大师，请您想办法帮我唤醒她。贫僧一定竭尽所能。怎么可能，她的内力积攒竟然有超过100年，难道他学了寂灭神功？大师反应这么大，难道墨儿再不醒来，你相公可要相登基了？报，禀报太后，边疆传来急报，越国新皇帝亲自挂帅起兵，指明让重病的陛下出来决一死战。既然越国新帝指名道姓，要墨国皇帝出征，墨林渊不正是合适人选吗？传哀家旨意，宣太子入宫觐见，3日后举行登基仪式。从今天起，你便是墨国的皇帝。吾皇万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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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众爱卿平身。眼下越国点名要让皇帝出征决战，你可不能退让，丢了墨国的脸面呢。是皇祖母。只是刚回来就要走，阿家真是舍不得你。您不用舍不得，
朕不但不离开，还给您带回来一个孙媳妇呢。傻孩子，你这是说的什么傻话？报！前线传来最新消息！进来上报。禀告陛下，越国武帝听闻陛下登基，大为欣喜，决定退兵还城，并献上厚礼，恭贺陛下大喜。什么？当皇帝也太容易了，下一步就该让木儿当皇后了。朕登基了，下一步就该考虑跟老婆登记了。听这个意思，是不用打仗了。陛下果然是真龙天子啊。First blood。这刚一登基，不费一兵一卒便化解了一场战事。陛下这功绩堪比圣祖了。陛下威声赫赫，越国一听就闻风丧胆，只得献上宝物，哪里还敢抗衡？陛下得苍天认可，乃莫国之幸，百姓之幸啊。愿陛下福泽年年，气寿永昌。想不到吧，您被我算计了，那么大个皇位可就白送给我了。瞧把你给开心的，脸都变色了。祖母雷云过去了吗？还不快服下去。上次请您帮忙寻医，有消息了吗？回禀陛下，此人医术了得，但性格古怪。听闻叶小姐的病情后，指明要您亲自去接，怕是有诈呀。墨儿还等着我娶她呢，有诈又有何妨，我亲自去接。叶幕，叶幕，谁在叫我？这些是什么？我为什么会穿成这样？这到底是哪里？夜幕，谁？夜幕，你一定要醒来，还有很多事情等着你做。醒来，你再不醒，到嘴的皇后就要飞了。对，我一定要醒来，我一定要醒来。什么？他的意识竟然……要不了多久，他就能自然醒了。难道我真的要眼睁睁地看着这么一个大魔王将世人间刺下去，强行将他叫醒，就意味着提前催化了他体内的恶魔。若不刺下去，等他自然醒来，他便成为心底身边最可怕的力量。18年来，我每一日都在救人，可是这一针下去，我就再也不是以前的大师了。门没锁，受死吧！又是太后派你们来的。护驾，快护驾！陛下，刺客已全部伏法。这里来的刺客，墨儿那边肯定更危险。我们还没同房呢，墨儿绝对不能有事。叶幕，等我！你可千万不能出事啊！疼，好痛，好难受，身体感觉要炸开了。叶幕，冷静。你可还记得？还记得莫林渊？莫林渊，他在等你。他在等我，我要去找他。不好，避不开了。难道我今天注定要死在这里？叶幕，你终于醒了。刚才有没有受伤？醒。好多血，有人伤害了莫林渊。你怎么了？是他们伤你。叶幕，没关系，杀人我来。叶幕，别、叶幕刚才对我说过话，他还是有些理智的，至少他认识我。你们都留在这里，朕一个人过去。好多血，擦不干净了。你看，这不是擦掉了吗？我抱你下去好不好？木儿，你哪里受伤了吗？没事，为了控制体内暴动的内力，我自断了经脉，只有这样我才不会伤害你们。木儿，木儿，快回宫选最好的太医来见朕，如何？虽朕断了经脉，但他年纪尚小，会休养好的。木儿，你醒了。还好，还好你没事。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我现在是到莫国了。对，我带你来莫国了。小狼也在，只是被我丢到大军中锻炼去了。小狼还在？
好久没出场都把他忘了。你没事就好。对了，我昏迷之前身上有张图。你说当时塞在怀里那张我一并带回来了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地图。对，这就是传说中200年前帝国留下的宝藏异界图。只可惜这地图是残缺的。饿了这么久先吃点东西吧。来张嘴。啊。好可爱。你怎么吃个饭还一直走神？出什么事了？其实我今天见到父皇和妹妹。在传记中他们明明在莫林渊崛起之前就死了。难道我抽了本假书？这是好事啊，世界上又多了两个和你紧密相连的人不好吗？这世上我还是只想和老婆爹天。这世上我还是只想和老婆爹天。对我来说你就是最重要的人。在这个世界你也是我最重要的人。话说这边的饭菜不错耶。好吃。我也必须要努力了，我也想好好守护他的快乐。别担心，我陪着你。皇兄，赵元钦囚禁了这5年，你怎么还能让他活着呢？这件事你们别管，遇到他躲远点就是。朕现在也已经出来了，你是不是应该该归还权力了？你就和蝶儿一样被朕保护着，不是很轻松吗？哼，朕不用一个在位时就被人夺权的废物。你从来只是拿我当工具，如今我是皇帝，不会再由你摆布。我刚刚吓到你了？没有，只是觉得你和我想的不太一样。那你喜欢我什么样？谁说喜欢你了？你真是越长大越不害臊。刚才那两个人你不用理会，若是他们找你麻烦，你直接反击回去就行。他们不是你的家人吗？现在只有你才是我的家人。皇兄，我亲手给你炖了汤，快趁热喝吧。不必，朕很忙，没有必要，不得来打扰。我是你亲妹妹啊，她都可以坐在你身边，我却来看看你都不行。朕可没有会出卖自己哥哥的亲妹妹。皇兄，我已经知道错了，现在就是咱们两个亲兄妹相依为命了。朕已经找到了相依为命的人。她现在是你的嫂子，你是小姑子，要找准自己的位置。怎么可以这样？我才是公主啊。蜀地闹蝗虫了。是，可惜我对灾害补救知之甚少。那你对什么比较擅长？对利益纷争权术平衡之道我似乎天生就会。没想到也有这种得意的时候啊。怎么能捏我的脸呢？他不会是想洞房了吧？其实你这么聪明现在还可以读书啊。帝师这么重要的位置我不敢轻易交出去。宁师远在天边近在眼前。在哪？就是我了。当帝师可以随时调教皇帝。老婆你真会玩。